闹的合作也已经建立了一个很巩固的基础。我们的旅行经济经历已经是九年，而且过去的是九年米闹的关系啊，从工作关系建立了很好的机制，这个机制呢巩固了我们双方面的合作。在前一段时期啊，我们得到中央的批准，我们参与这个一带一路的工作啊，希望能够做的一带一路啊，国家所需，我们所长，去行这个有关的工作。中央明确的指导，指导我们就是要与福建合作，所以这个满澳、闽澳的合作呢，更上一层楼。十八大以来，我请办公厅初步也统计了一下，可能还不见得全。特首，崔特首到福建访问了5次。十八大以来，这本身你看，就这一个数字，可以充分的反映闽澳合作的广度、深度、成果、成效，反映澳门特别行政区，特别是崔特首本人对闽澳全面的深化合作的高度重视和亲自的指导推动。